记第66剪刀、洗刀、侧刃研磨机。操作方法：一、接电源，检查是否正转，电源为380伏。二、安装气管，插入空气轴承附件中。三、安装及调节空气轴承中的位置。四、调节顶尖座。五、装夹及对刀。一、选择研磨洗刀和相应的柄径夹头放入空气轴承中。二、调节研磨洗刀的刃长度，先对端面，把筒夹向后拉到底，顶尖放在洗刀的端面上，相隔 2.0 毫米，筒夹可旋转，其目的可使研磨一刃快速转动，互换另一刃，再把洗刀槽推入顶尖之上，顶尖完全进入洗刀槽的尾部，再捏紧尾部的分度盘。三、调节侧刃后角，利用顶尖上下调节，松开顶尖座外六角，顶尖调节越高，后角越小，相反，顶尖越低，后角越大。五、调节砂轮及洗刀的行程，左右进气调节洗刀与砂轮的外径相接触，顶尖刚好与砂轮的外径接触为佳。六、开始研磨。一、后角，利用附件正前方红色手把向下压，筒夹向前推，把顶尖推入洗刀槽有效刃长，再放开红色手把，砂轮前后进气，筒夹再向后轻轻拉动，以此类推研磨另一刃。二、后角，放开顶尖座，把顶尖向右旋转，调低顶尖，研磨洗刀后刃，砂轮进气，目测保留一后角，刃带宽度 1.0 毫米。七、保养清洁。